坐在这角落，心里很多话想说，我和你的错就是舍不得放手，深爱你的我早就应该让你自由，直到我以后需要一直往前走，也许是越在乎越会彼此的伤害，这样的爱情又算是什么。爱不再应该让自己从回忆中离开，爱不再我们都已不存在彼此未来，有时候好想一世居在这世界，还能够孤单的自由。好啦，吃饭了。